我是燕子。今天是9月20号的周六哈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黑毛沟大峡谷已经出现了大大小小的瀑布。我们现在来黑毛沟大峡谷，不单可以体验到这种强烈的压迫感，我们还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瀑布。当我走在这里的每一条街道，我的心似乎从来都不能平静。除了发动机的轰鸣和电气指引，我似乎听到了它烛骨般的心